所谓的有回传值的话，那关键字就 return。return 的话，意思说我把什么东西丢回来的意思 ，return 回来。那 return 回来的话，你要变成你就要在前面多一个动作，就是你去我们回来的东西我去接，接了之后呢，我再做后续动作。所以啊，基本上啊，如果我今天要把刚刚的这个无回传值直接 print， 可是啊，我这边呢为什么需要回来？因为 有时候啦，有些主管就是喜欢邀功吧，有没有？做底下人做的要死，最后呢，宣布都是主管宣布。OK， 他不能给底下人，因为底下人宣布完了，那上面的人就没什么价值。所以你们做完之后，最 keyword 给我就好了，然后我来讲。OK 哈，这个叫有回传词。那有些那个有些 leader 是这样，就是都不管，好了，你都做完，你自己宣布就好了。不过， 有时候会发现这种主管，那你都叫别人做，那你算什么？哦，那你到底做什么？你只是动个嘴巴而已嘛 ，OK 哦，所以啊，这个有点类似啦，我只是比喻啦，哈，哎，有没有回传值？所以刚刚是你就自己做完自己宣布了，那可是我现在改写之后，不要哦，你要告诉我之后，我在由我主程式来宣布，所以底下是主程式，上面是我们写好的function，那怎么改写哦？首先第一个哦。 主要就改哪个地方？主要就改这个地方 ，print 输出，也就是说你不要直接从你自己那边 print 哦，也就是说你这边就是你把这边改成什么？改成 return， 哎，你先丢回来给我，由我这边呢去做发布的动作。所以呢，这边的话，请你把那个什么，把这个 print 哦改成 return。那 return 的话呢，后面哦多一个括弧，就是改成这样 return。OK， 好。 那 print 部分的话一样哦，把这边改成 return。那顾名思义就是说呢，我将来呼叫它的时候呢，它是返还给我一个结果，而不是做完那一件事情。那所以呢，我势必怎么样，需要有一个东西去接它啊？比如说我可以多一个变数 s 好了 ，s 等于，也就是说呢，它把这个是不是变数的结果丢到 s 里面，然后我可以做什么？ print 的时候呢，我就直接 print s 就好了。这样意思就是说，哎，主程式来宣布，而不是呢这个什么呢？这个自定函数哈，一个 function 去做宣布。哎，它结果一不一样？我们来 run 一下，基本上啊，结果应该也是一模一样的啊。比如说 55， enter， 有没有？不是质数 ，OK， 但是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呢？它不是质数哦，不是直接从这边 print 哦，而是怎么了？它是把 这个不是质数这几个字有没有 ？return 回来之后 ，return 有没有？它 return 到这个 function 本身，所以不是质数就放这个东西，然后它再把它丢到前面的这个变数里面，我们再去把它 print 出来。OK， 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啊。当然哈，我如果假设是质数，应该也就 OK 了哈。所以输值一样， 53 enter 是质数。不过呢，可能就有同学说， 老师，那这个地方呢，是不是说这个 s， 我可不可以怎么样？我不用这么麻烦，我丢个 s， 然后只有 s， 我可不可以直接干脆怎么样？直接就是 print 的时候，把它 return 给我的结果呢，把它 print 出来，对不对？也是可以哦。OK， 那这两种写法都有人写啦，有的人是习惯说我接了之后再去输出，啊，有的人是我干脆直接输出就好，我干嘛还要做个变数？ 那我自己的习惯是哦，我程式越短越好，所以哦，像刚刚那种写法，我是不会这样写。但是我看到很多人都是写刚刚那个方法，所以你不要讶异，因为每个人习惯的写法，你不要觉得说哦，哪一种方法是比较，因为我自己个人是程式越短越好，我追求是程式看到多我就会想要能够删除的哈，我一律就让它能够少一行我就能够尽量少写一行。 好的那种人呢、啊，我就会写成这样子。但有些人是为了务求，就是什么那个程式逻辑哈、啊，越能够明确嘛，我丢给他，因为我 return 顾名思义嘛 ，return 一定是要有一个人去接嘛，哦啊，如果没有一个人接，直接就输出感觉好像怪怪的。OK 哈、哦，那这部分的话呢，当然都可以啦，哦，两种写法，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关键字就 return 哦，把它 return 回来，就是所谓的自定函数部分哦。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 自定函数的部分啊，大概分成一个是没有回传值，就是直接就输出了；第二个的话呢，就是有回传值。那回传值的关键字就是 return。
所以将来呢，如果要 return 回来是一个字串，那就 print， 你就是做字串的处理，也有可能是 return 是一个整数啦，或者是有浮点的小数点等等的哈，诸如此类的。那你在做后续的这相关的哈应用，那将来当然呢，这个自定函数啊，这个function呢，主要就是说，如果你的程式重复的地方太多了哈，那当然一定要把它写成 function。 或者是说你跟多人共用哈，共同去一个 teamwork 的话啊，一个团队写程式，通常也会用类似的方法啊。那请各位试一下哈。那待会的话呢，底下有那个 VBA 的部分啊，也许各位可以try一下VBA 的部分哦。